九爪者为龙，九头者为凤，九尾者为虎，三族同治人间之妖也，故称妖族之尊。然千古更替，仅九尾神狐一脉流传至今，狐者多为之邪祟妖魅惑人也。传言六尾化人，九尾升仙，六尾狐百年一劫，劫数凶险，九死一生，幸而书生仙，狐皆心尾化人形。明月高楼下，二人定相思，奈何天命未定，怨恨袭来，六尾狐阴劫将死。不要啊，我愿以我周身之险换你百劫无恙，若他是再相逢，你千万要记得我。请求诸天神明，我愿以心头血作仙，以狐尾为祭，换他得入轮回，永为人间少年郎。终是一个血尽足于爱人间，一个只为求得少年欢。此后九尾神狐一脉消弭于世，群妖涌现人间。少爷可真是了不起啊，听说又多了个榜首。是啊，听说他择日就要启程去冀州府试了。蒲公子这般才子义气，哎，真是前途无量啊。入了轮回，记忆便随之消散，他还是那个能为你不顾一切的张生吗？我确定他就是我的张生。哎呀，感谢感谢啊。哎，请进请进。哎呀，感谢感谢感谢。里面请。老爷，夫人，不冲。老爷回来了。快，少爷。有这么好吗？这都五百年过去了，你还念念不忘啊？你不懂。儿啊，小心点，我儿回来了。儿啊，父亲，母亲呀，我儿。哎，行行行行行，儿啊，我儿有大才能，将来必是国之栋梁啊。是啊，来，我们进屋说。哎，进屋说，进屋说。诸位乡亲，我家少爷又高中了。阿生，我们也进去看看。素仙，你疯了吧？哎，来来来来来。
鸡肉在做啊！今天这个打日子可没煮叉子了啊！啊，你们先去忙吧。好的，蒲管家。哎呀，我不都跟你说了吗？这里是人间，你万万不可把你的耳朵还有尾巴露出来，知道吗？阿生，你怎么这么啰嗦呀？我花了500年来寻他，便不会吝啬时段。 哎，你晚上啊，来，回来，大家都是行了，那晚上咱俩干一个小娘子，大美人。这位公子面生啊，来，公子，我再给你满上。客官舟车劳顿，要不要留下来吃杯酒？这位客官。 你是想喝花雕，女儿红，还是我这杯酒啊？嗯。
哎，恭喜恭喜啊！欢迎欢迎，哎，里面请里面请啊！哎呀，好久不见，管家贺喜啊！恭喜恭喜，不高兴啊！哎，里面请里面请啊！赶紧上菜、哎、来来来、哎、恭喜恭喜啊！欢迎欢迎欢迎！哎，里面请里面请啊！小姐，且慢。小姐，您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小姐，您要是去哪儿，我领你去便是。这席间人多且杂的，要是冲撞了小姐就不好了。来来来来来，哎，爹爹，爹爹。哎呀，爹爹，方才我迷路了，一时忘记我们座位在哪儿了。幸好遇到了蒲管家，真是多谢蒲管家了。哦，原来如此，那就多谢蒲管家了。小女甚是调皮，给您添麻烦了。都说了，不要让你乱跑了。你在咱家闹也就算了，怎么到了人家这儿还闹呢？这么不听话！哎呀，爹爹！啊，原来是方元帅的明珠，没事儿没事儿，不打紧。既然没事儿了，那我就先告退了。两位吃好喝好啊！方元帅什么时候有这么漂亮的女儿？诸位，感谢诸位乡亲们今日莅临寒舍，为犬子祝贺。这杯酒，我蒲某先干为敬。好，恭喜恭喜啊！恭喜！儿啊，给乡亲们敬个酒，感谢一下大家这么多年来对你的照拂。是，父亲。感谢诸位乡亲多年对松灵的照顾，松灵。敬诸位乡亲。阿忠，谢过各位宗亲，今夜特意赶来道贺。只是松灵明日要赶往南路书院进行赶考，所以不便久留。松灵这杯，全当自罚。我没有失约来找你，朝思暮想盼君归，可你却不记得我了。这蒲公子真是勤奋，不如等考完再谈他和小女的婚事吧。来来来，蒲老爷，咱喝一杯。啊，好，来来，喝一杯，大家喝，大家喝，大家喝。你不用魅惑之术啊！哎呀，我自有办法。他明天就要上路赶考，我当然要把东西收拾好，陪他赶路啊。啊，你不会想用真心打动他吧？当然啊，别拦着我，以牙还牙，我怎么动心的，就让他也怎么爱上我。哎呀，素仙，素仙，哎呀。你到底有没有想清楚怎么接近他呀？啊！亲爱之
兄。是啊，师兄。师兄，我来了。师兄。师父，弟子一时不察，不慎放跑了一只妖。万物皆有灵性，妖亦分善恶。凌渊宗以斩除恶妖为使命，凡沾染血腥的恶妖，务必将其扼杀。是。给你们个机会，逃离这里。只要一个人活着离开。主人，又获得一个极恶之灵，再添九个，刚好凑齐81个。朱满楼虽未保住，但喜妹她定会与属下一起为主人再寻恶念深重之人的灵魂。祝主人早日修炼圆满。走起。再给我3日时间，3日。你们只有3日的时间。近日有妖孽伤人，切勿夜晚出行。这是妖怪，这可怎么办呢？两位慢用啊。好，上来趁热吃吧。这都跟了2天了，既无意外也无灾病，你到底想好怎么接近他了没？今天有大雨到了，这两个是去赶考的书生，一定是有钱人。机会这不就来了？嗯，老板，洋碗面。去吧。好嘞。待会儿动起手来，我保护公子，明白？来了，两位慢用啊。阿忠，天黑前应该可以到冀州府吧？嗯，没多远了。老大，动手吧。今天可算是财色双收。哎，两位美女，这是去哪儿啊？上这儿来了，你先去找他。我不走，就在这儿等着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少爷，莫要节外生枝啊。读书就是为了明事理，光天化日之下竟敢强抢民女，还有王。少爷。
放手！公子，没事吧？姐姐自幼跟家中走镖，功夫了得，这举手之劳嘛，不值一提，是吧，姐姐？阿生说的是，何况公子还愿意让我们一同搭乘便车前往冀州府，应该是我们说谢谢才是。姑娘太客气，此地距冀州府还颇有距离，我们结伴同行，路上好有个照应。是啊是啊，我听说最近妖怪横行，不太平得很，而且镇上那些人的精气已经被妖怪吸干了，那尸体，咦，可怕得很啊！真的有妖啊？那我好害怕呀。不过我家姐姐功夫好，她会保护你们的。阿忠，蒲忠公子，蒲忠公子，阿忠。蒲忠，哇！阿忠。不得在此故意吓人，我就是想看看这两位姑娘是不是真的可以保护我们。你下去吧。少爷，我去拾点柴火。好，注意安全。素仙姑娘怎么还未歇息？我在想妖怪的事。公子，你害怕妖怪吗？那都是阿忠胡说的，这个世上怎么可能会有妖呢？无非就是一些好事之徒造谣罢了，想来也是无稽之谈。若是这个世上真的有妖的话，那世间岂不早就生灵涂炭了？怎么会生灵涂炭呢？人分好人坏人，妖自然也分好妖坏妖啊。听闻蒲公子已有婚配，家中意思罢了，我一心考取功名，并无成亲的打算。哎，是红颜。阿忠，不要再闹了，要不然我真生气了。不小心，这什么东西啊？你吓吓他，你怎么把他吓晕了？我怎么知道他胆子那么小呀？怎么看也不像能为你舍命挡天劫之人。
苏仙姑娘，苏仙姑娘，苏仙姑娘！哎，少爷，你这是做噩梦了吧？刚才还一直喊苏仙姑娘，苏仙姑娘。蒲公子，你是梦见我家姐姐啦？是做梦了。少爷，你到底梦见什么了？没什么，还是抓紧时间上路吧。哦。两位姑娘，请。请。少爷，你怎么？哦，我就坐这儿，快走吧，别耽搁了时间。好。这像是妖物所为啊。哎，我已经派人去凌渊宗请人了。哟，你还挺有眼力劲儿吗你。你从哪儿冒出来的？女人都被挖了心，又不见男丁的尸体，你又从哪儿冒出来的？好了，别闹了。师兄，这位大人，我们乃是凌渊宗的弟子，听闻此处妖孽作祟，特来侦查一番。原来是凌渊宗的大师，你们快看看吧，我们实在是处理不了啊。是啊是啊。云中，青衣。得嘞，师兄。仙人呢？师兄，看吧，大人，为什么不把男丁一同杀死啊？古来以精壮男子作为修炼手段的妖都至阴至邪，若不早日处理，恐有大乱。大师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冀州府内灯会将至，届时城内百姓伤犯聚集，若此时妖物来袭，
结果恐怕不敢设想。这位大人，我会请师门多派些人手，给城内百姓分发一些降妖符咒，也请你们协力，共同保护城内安全。自然，自然。辛苦了，师傅，马交给你了。好的，客官。来。苏仙姑娘，你和白生姑娘先休息，我和阿忠还要去一趟贡院，先行告辞。告辞。苏仙，苏仙，你跑那么快干嘛呀？下可镇宅保平安啊！看一看，看一看，看一看啊！来，列位，请上眼。哇，这个好啊！这干嘛的呀？这就叫飞头蛮。这种妖怪啊，白天喜欢栖坐在自己的阴暗的洞穴里，可一到晚上，他们就醒过来了。为啥呀？然后他们到处盘旋。哦。一旦遇到你们走夜路的活人呢？他们就扑上去，然后把你们的头掰下来，把自己的头安在这具身体上，看看合适不合适。你这画的什么东西？怎么这么丑？哎，兄弟兄弟，别走，别走啊！看这幅，这就是猪妖。这猪妖啊，性格极其的恶劣，特别喜欢吃人。你们一旦不小心碰见他，哎呦喂，那可就惨喽！他吃人呐，连骨头渣子都不吐。猪妖！小兵，说什么呢你？你可不要骗我们呀！就是呀，拿不话忽悠人骗钱吧！哎，别走，别走，别走啊！我给你们看看，看好了啊！你怎么把我画得那么丑？下去！哎，这猪妖还挺厉害，这猪妖也太厉害了！什么狗屁猪妖是？吓死我了！乡亲，看见了吧？这就是我们凌渊宗小师妹的实力。现在我这有我们小师妹亲手画的符咒，来，我给大家发一发啊！拿上这个符咒，可消灾解惑啊！哎，来来来来来，别抢别抢！哎，给我一张！好好好！哎，别抢别抢，人人都有啊！哎，少爷，每人少爷，怎么样了？已经拿到贡院的皮包了。哎，你手上这是什么呀？少爷，方才我看到凌云宗那个大师在那儿分发符咒，那个大师太厉害了，他说了只要带着这些符纸就可以妖邪不侵。快走吧。少爷你看看这么多呢。你们再往那边一点。哎，太过了，再回去一点。这边再下来一点。差不多了。
死我了。苏西啊，蒲公子回来了，你准备好，我加快进来。走了，快点！白姑娘，白姑娘，素心姑娘，她身体哪里不适？公子，进去不就知道了？白姑娘，素心姑娘。素心姑娘，素心姑娘，素心姑娘，蒲公子，蒲公子，苏仙姑娘，你身体要是哪里不适的话，我可以带你去医馆看一看。没有，我好着呢。遇见你呀，我就什么病都好了。如此便好。既然姑娘没有不适，那松灵就不打扰姑娘休息了。哦，对了，方才。我在集市上买了些桂花糕，口味十分香甜可口，姑娘可以尝一下。蒲公子，你怎么流鼻血了呀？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是方才不小心摔倒的。你过来呀，蒲公子，我有话要同你说。不了，我还有文章没有写完。有什么事我们明天再。怎么回事？公子，自从第一眼见到你，我就一直倾慕于你了。姑娘别这样，不行。
素心姑娘，你好好休息，我先告辞了。蒲公子，素心姑娘，你没事吧？你别过来！蒲公子，你袖子里的是什么东西啊？你说这个？别拿起来！你不要过来，你是妖怪。蒲公子，你的病是假的，你和白姑娘那些贼人是不是和你都是一伙的？你要干什么？蒲公子，前世你曾以周身之血来换我一生无恙，我也曾……你不要过来，不要靠近我。蒲公子，我把心都给你了，你能不能试着……你闭嘴，放我出去，放我出去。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了。吃的那个也挺好吃的吧？嗯，少爷，怎么了这是？快走，现在去书院。现在？白姑娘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少爷，少爷，这前面好像在办什么灯会，人太多了，咱马车走不动啊。哎呀，今天反正走不成路了，要不然咱明天再上路吧。不，今天就走。啊，不是，少爷，少爷，你这么着急干什么去啊？少爷，咱马车不要了。少爷，少爷。我素仙，我素仙，与卿待到青山烂，与卿待到青山烂。倘若一人留于世间，倘若一人留于世间，亦当尽赏人间万千华彩，亦当尽赏人间万千华彩。你要替我好好活下去。少爷，这些人在干嘛？主者寿也，有人称闻蜡烛可以长寿，所以每逢佳节，百姓就会聚集在街上，闻蜡烛的香气，以祈求长寿。是这个样子。哎，少爷，要不我们也去吸两口？若闻蜡烛可以长寿的话，
那世上岂非不会有死人了？说的也是，不会死的那不就是妖怪吗？若与妖相比，凡人恐怕还不如一只朝生暮死的蜉蝣。啊，少爷，你在说什么啊？少爷，好重的妖气啊！不好，蒲公子。速速离开！少爷，快跑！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。这要是我们又见面了，没有妖能在我的剑下逃过两次。今日我就要跟你算算楼的那笔账。青衣元正，来了，师兄。你的字可真是毫无长进。你不是这么练的吗？不中！小丫头骗子，别来碍事！起来！哇，青爷，走带上我呀！是只九尾，别理这捉妖师了，捉这只九尾。
你一生纤尘不染，却为我淌浑水，染血迹，一命爱我，我又怎么忘？素仙。白姑娘，素仙姑娘她……你还好意思问？为了你，她放弃成仙，找了你500年。这么些年，她活成了全青丘的笑话，你就这么对她？人善妖恶，人有执念是对妖有责错，哪来的道理？蒲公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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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心！素仙姑娘，别动。我很好，蒲松龄，他很好。你啊，过来，跟我去熬药。哦。属下无能，你要获取清魂之石，被那可恨的九尾狐和捉妖师百般阻挠，属下不敌，就连喜妹也。听闻九尾内丹乃稀世奇珍，得知便能顺利化为人形，化尽天下运势之法能，众生也将为我奴役。属下愿助主人夺九尾内丹。素仙姑娘，你先不要动，小心伤口。昨日谢谢你，
很感激你救了我，但毕竟我们人妖殊途，况且我还要赶往南路书院，我就把阿忠留下照顾你，你好好养伤。所以松灵就此告别。这怎么行，太危险了，万一你路上再遇到那些妖怪，我莫要再说了。至于你说前世的山盟海誓，不过陈年旧事，与我实属荒唐之言，还请姑娘莫要往心里去才是。苏仙，苏仙，苏仙姑娘，啊，苏仙姑娘呢？嗯，她哪儿去了？公子的那句爱我，怕是不作数了吧？只因你一句不相忘，我便等了数百年。然而却未曾想到，如今这世上只有蒲松龄在乎张生了。不要再跟着我了，回去吧。直接取九尾逆丹，还急着极恶之灵作何？九尾逆丹乃集天地灵气修炼而成，极恶之灵是千年之魂镇压，否则必将受到反噬。
你的伤还没好，你还是回去吧，不要再跟着我了。无论你之前欠了我什么恩情，你都已经报答完了。蒲公子，当初是你救于危难，待我如故。我虽知人妖有别，还是动了心。这世间我本一人独来独往，早已习惯了流离浩瀚。直到你的出现，那些归霞月下、疏洁白雪，与我才有了意义。蒲公子，忘记你，恐怕要比失去你更苦上几分。什么妖孽竟如此歹毒，做出了屠镇这种伤天害理的事情。青衣，素仙姑娘，公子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公子，我喜欢你，不管你信不信，我已经喜欢了你500多年了。这世上再也没有人比我喜欢你更久了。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从前青丘上有只小狐狸，它总是在想人间是怎样一番景象，便孤身入室闯荡。谁料这人间有许多危机，野兽、猎人追得它疲于奔命，小狐狸避无可避，最后还是被猎人抓住，却恰巧又遇上一位书生大舅，才得以逢凶化吉。化作人形后，二人互表情愫，白首成约，缘定三生。奈何命数弄人，天劫降下，几乎魂飞魄散。张生将血洒于天，只为他残魂不散。那后来呢？后来小狐狸被困在了人间，困在了与他的种种过往。百年间只为了要找到他，成为能够与他相伴一生的心爱之人。人总是贪心不足，以前我想黄泉边奈何口，能再见你一面就好了。后来久别重逢，我又想能与你再续前缘，那有多好。苏仙，你跑哪儿去了？我找你找半天了，过来把药喝了。
回事啊你？坐下。世人皆说妖媚薄情无义，却没想到素心寻我，爱我护我如此之久，纵是妖怪鬼魅亦有非师之心。令人玩素可怜色，闻道神仙不可近。山上高松，溪畔竹，借问霞林今几许？蒲公子，无论前世今生，我只想与你长长久久。此番恩科，吾等为国取士，也是应有之意。诸位俊才，寒窗苦读十余载，正当全力以赴，以求功名报效国家。今入考场，当持坦荡之心，凡有夹带私物及冒名顶替之辈，一经查实，定当逐出考场，杖责三十，永为庶民。
不是谁的转世今生，苏仙。
快走吧！蒲公子，天若有道，自不会让有情人分离。
此九尾对你用情至深，虽已身死，但仍存一缕执念伴你身侧。你若有心与他再相见，可携赤诚之心踏遍九州八荒，以万物灵气滋养其九尾魂魄，待天人感应，阴阳相合，定有重逢之时。心功名，游历四方，穷尽一生收集万物灵气，时而行于市井瓦肆、人海俗世之间，或盼于崇山古道、如烟云霞之中。长路漫漫，多有险阻，唯相思不触，一往情深。终是相逢于朝阳升起之时，为此苍狗已去数十载，险峰已渡，风雨散，唯有情思永相守。山长水阔，唯
若是今生未有缘，待劫重生了心愿。